好，北到南各地景点依旧是涌入大量的人潮，尤其是被视为后乐园的离岛冲绳，各种海上活动解禁的情况之下，简直像台湾澎湖的翻版，让这个医疗资源相对比较贫乏的冲绳，他们现在比较担心的是游客会不会把病毒带进了这个地方，主要因为包含了美军基地还有电视台，甚至到幼儿园都接连爆发感染了。国旅补助起跑，日本人再也宅不住，列岛北到南跑透透拼观光，同时却传来单日暴增981例确诊，破疫情来记录。大家似乎没在怕，防疫之前玩乐优先，被本岛民众视为后乐园的冲绳迎来大量游客，如同台湾掀起离岛热，现在冲绳宛如澎湖翻版，一时禁止的海上活动现在一口气通通解禁。せっかく来て綺麗な海があるので、ぷかぷかと浮いていたいです。对比今年四月，大街上人潮稀落，不但没游客，当地人也不太敢出门。如今看着观光复苏，商家心情五味杂陈。複雑ですけど、ね、沖縄はやっぱりお客さんが来て、観光客の方が来ていただかないと、ね、成り立たない。冲绳医疗资源不如本岛先进，尤其石垣岛，整座岛上能治疗新冠肺炎病患的负压病床只有三张，现在还传出军事重镇防疫猪队有搅局。驻冲绳美军基地因为烤肉 BBQ 所引爆的群聚感染持续扩大，尽管已对美军下禁足令，24号仍新增41例确诊，累积204例，比冲绳本地的172例还要多，让冲绳知事对美军大为不满。現在の警戒レベルは第一段階から第二段階の流行警戒期に。那霸市一名幼儿园学童确诊，成为冲绳第一位不满六岁的幼童感染。就连当地电视台琉球朝日放送也爆出四人确诊。观光复苏伴随的是防疫失守，风险升高，让靠观光业存活的冲绳陷入两难。记者刘佳报道。